观世界，看中国。观众朋友您好，欢迎收看欧洲卫视《寰宇天下》。下面请看详细内容。随着天气的逐渐变化，法国南部地区再次受到了自然力量的考验。周一，法国气象局宣布，因雷暴大雨及洪水的威胁，位于东南地区的伊泽尔省也加入了橙色暴雨警报名单，与阿尔代什省和德隆省一起备受关注。据气象专家预测，这3个省份将迎来大量降水，其中局部地区降雨量甚至可能高达150到200毫米。与此同时，雷暴还伴随着狂风和冰雹，局部地区甚至可能出现强风暴。然而，气象机构也指出，此次天气变化的持续时间以及降雨区域的南移和东移仍然存在一定的不确定性。此次天气变化引起了居民们的高度警惕，许多人开始采取措施，以防止可能带来的洪水和风灾。当地政府也提醒民众注意安全，避免外出，特别是在暴雨和雷暴天气的情况下。虽然气象局预计，随着时间的推移，雷暴风险将逐渐减弱，但直到晚间，这3个省份的雷暴警报才会完全解除。因此，居民们仍然需要保持警惕，密切关注气象预警信息。利比亚德尔纳市遭受致命洪灾已有1周时间，救援人员仍在争分夺秒地搜寻可能被洪水冲入大海或被掩埋在地下的失踪人员。利比亚卫生部紧急事务司发言人奥萨马·阿里周三表示，暴风雨引发的洪灾是利比亚数十年来规模最大、灾情最严重的洪灾，已经在利比亚东部造成至少5500人丧生，另有1万人失踪。到目前为止，已经发现并确认了3950多具尸体。在德尔纳附近海域潜水员的帮助下，救援人员和志愿者们正在从海里打捞尸体。救援队还在德尔纳河谷两岸开展搜索行动，登记所有发现的尸体，并收集 DNA 样本。随着搜寻工作的继续，预计死亡人数还会上升。摩洛哥空军成员与非营利组织和志愿者一起分发援助物资和捐赠重要燃料，作为1周前北非国家发生致命地震后正在进行的救灾工作的一部分。在距离震中约70公里的历史名城马拉喀什周边地区，尽管崎岖的山区地形给救援人员带来了巨大挑战，但援助受灾民众的工作已经持续数日。地震发生后，摩洛哥国王穆罕默德6世下令立即部署摩洛哥皇家武装部队支援受灾民众。摩洛哥皇家武装部队站在城市救灾工作的最前沿，空军军官正在通常难以到达的地区迅速向急需帮助的人们提供援助。直升机从该市的皇家空军学校主基地起飞，每天向灾区执行多达40次任务，向因地震造成的广泛破坏而无法通过陆地抵达的偏远地区空投物资。除直升机外，摩洛哥皇家武装部队还使用了无人机，使位于马拉喀什的高级救灾行动指挥中心能够监测受地震影响最严重地区的情况，并根据所需援助做出充分知情的决定。在当地，来自世界各地的慈善组织和志愿者正在忙着清理重灾区的道路，并向所有需要的人们捐赠和分发重要燃料。马拉喀什周围的几个村庄已经被摧毁，当地官员正在进行危险的道路清理工作，同时还要提防这些险峻山区的落石，并警惕不断发生的余震。节目最后，我们来看一组简讯。当地时间2023年9月18日，韩国首尔，韩国共同民主党党首李在明绝食示威第19天，健康状况恶化，被送往医院治疗。据媒体报道，当地时间9月18号，韩国最大在野党共同民主党党首李在明因在绝食过程中健康状况恶化，被紧急送往医院治疗。据报道，9月18号，韩国共同民主党方面呼叫的救护车将李在明从国会大厦党首办公室送往汝矣岛圣母医院。报道称，当天是李在明进行绝食的第19天。李在明自8月31号以来一直在进行绝食，呼吁韩国总统尹锡悦就破坏民生和民主道歉，反对日本向海洋排放核污染水，并要求彻底改组内阁。当地时间2023年9月17日，德国柏林，气象保护组织最后一代成员向勃兰登堡门喷洒了橙色油漆。警方发言人表示，所有6个柱子都受到了影响，警方在现场逮捕了14名肇事者。当地时间2023年9月17日，印度阿姆利泽，在印度总理莫迪生日这一天，印度青年国大党成员开展全国失业日活动，他们出售水果，抗议不断上升的失业率。当地时间2023年9月16日，墨西哥首都墨西哥城，墨西哥总统洛佩斯参加墨西哥独立213周年庆典阅兵式。当地时间2023年9月14日，顿涅茨克地区克拉马托尔斯克的一间地下室里，维多利亚·奥梅尔琴科正在练习瑜伽。
前线城市克拉马托尔斯克的人们每周聚集3次进行瑜伽练习，以缓解俄罗斯持续炮击造成的压力。当地时间2023年9月16日，印尼雅加达，印尼国家博物馆发生火灾，一辆消防车在印尼国家博物馆入口处。以上就是本期寰宇天下的全部内容，更多资讯还可以登录欧洲卫视网站，以及关注欧洲卫视的 YouTube 频道和 Facebook 主页。感谢您的收看，咱们下期节目再见。